我们总以为放下是一种失败，是一种放弃，不再执着，不再努力，是一种对命运妥协，对现实让步的姿态。但真正的放下，不是你不要了，不要梦想，不要爱，不要期待，而是你终于愿意放掉那一股必须掌控，必须证明，必须得到的紧绷，放掉那种把所有痛苦绑在一起，当作活着依据的振动频率。你不是真的累了，而是你内在太久都在对抗。对抗事情不照你想的方式发生，对抗别人不依你的期望回应你，对抗情绪不该这么混乱，结果不该这么失控，人生不该这么难。你以为你在坚持，其实你是在用力守着一种恐惧，怕一旦放松了，放手了，就什么都没了。但你不知道，那些你一直用尽全力捧着的东西，有时候才是让你卡在低频的原因。因为你传递出去的讯息是，我还没拥有，我还不配的，我还不能接受现在这样的自己。你震动的频率，说的不是爱，是控制，不是信任，是恐惧。而宇宙只回应频率，不是你说了多少愿望，不是你多努力多坚持，而是你正在成为谁，你正在共振什么。所以当你放下的那一刻，不是放弃了梦想，而是放下了那个紧抓着梦想才觉得自己有价值的你。你不是不在意了，而是你终于信任，我不需要证明，我值得就是值得。你不是不再渴望了，而是你不再渴望从匮乏中拥有，而是从丰盛里允许一切自然流动。放下是你开始走进一种深层的松动，你不再把实现愿望当作逃离现在的出口，你开始感觉到，我可以在还没得到之前就先选择平静，我可以在还没清楚之前就先选择信任，我可以在还没改变世界之前就先允许我此刻的存在。那是一种频率的转换，是从我要去掌控到我愿意接收，从我不够好所以需要更多到我已经足够所以可以创造。这样的你开始轻盈，开始磁场改变，不再执着于那个特定的人、特定的时间、特定的方式，而是打开所有可能性，让宇宙用更大的智慧安排你本来就准备好的祝福。你开始发现，有些事情不是你放弃了它才没有来，而是你一直紧抓着它，它才一直进不来。所以，请你允许自己放下，不是因为你不想要了，而是因为你终于相信，真正属于你的，不需要你用力抓，只需要你安住、校准、接收。真正的放下，不是失去什么，而是你终于回到你真正是谁的频率，而那里才是所有丰盛与爱的源头。我们总以为掌控能让我们更安全，能预测结果，能避免失败，能减少痛苦，所以我们习惯设下计划、条件与期限，逼迫自己变得更坚强、更高效、更有逻辑，甚至要求生命照我想要的剧本走。我们努力控制情绪，控制关系，控制未来的发展，控制自己的欲望，控制别人的看法，一边压抑真实的感受，一边假装一切都还可以。但越想控制，就越感到焦虑，越想掌握，就越失去信任。因为真正的力量，不是在你紧握之中，而是在你松开的那一刻才会出现。你想控制的，是你怕失去的；你想抓紧的，是你还不敢相信自己能拥有的。而这份不信任的频率，才是真正限制你显化、创造、流动的能量。当你在控制，你其实在说，我怕我没有，我怕我不够，我怕我会输。你以为你在维持秩序，其实你在延迟奇迹。控制是一种外力强加的秩序，但力量是一种内在自然的对齐。真正的力量来自你知道，就算我现在不知道答案，我也能稳住，
就算我没有完美的计划，我也能信任当下的直觉。就算事情没照我的预期发展，我仍然能够前进，因为我知道我的存在本身就是力量。你开始转变，从如何让一切照着我的方法进行，到我能不能带着弹性与信任，迎接每一次生命的变奏。这不是放弃掌控，而是你终于明白，有些事情是必须交还给宇宙的，有些爱是不能用条件来交换的，有些关系是不能靠计划来安排的，有些命运的转弯是你此刻无法理解，但未来会感谢的。当你愿意松开非得怎样不可的执念，你才会看见更多原本不存在于你预设蓝图里的惊喜与丰盛。控制让你紧绷，让你失眠，让你怀疑每一个可能的失误，但信任让你松动，让你自在，让你在不完美中看见爱。你不需要完美的剧本，你只需要一颗愿意面对未知的心，与一种知道自己会被承接的深层信任。当你愿意放下控制，你才真正开始创造。当你允许事情以超出预期的方式发生，宇宙才终于能把你带往比你想象中更高的频率与风景。你越想控制，就越远离你的灵魂，但当你选择信任，真正的力量就会在你里面苏醒。恐惧不是错的，它不是来阻挡你、羞辱你、限制你，它只是你灵魂的某个部分，在提醒你，这里有伤口，这里需要更多的爱。我们总以为要成长、要前进，就得摆脱恐惧，所以一旦感觉到害怕，我们就立刻逃，立刻否认，告诉自己，我不能怕，我应该坚强，我不能退缩。但你越压抑，它越大声；你越逃避，它越缠绕。因为阻碍你前进的，从来都不是恐惧本身，而是你对它的抗拒。恐惧只是感觉，它不会咬人，它不会毁灭你。但当你紧抓着我不可以有这种感觉的念头时，它就从一个本来只要被理解的讯号，变成了你前进路上的墙。抗拒的是你那份不够好的焦虑，那份我还不够强大的羞愧，那份我不能失败的自我设限。而正是这些抗拒，才让你裹足不前，原地打转。我们太习惯用战斗的方式对待恐惧，却忘了它其实只是来自一个曾经受伤的自己，那个在某段经验里跌倒过的自己，那个还在寻求理解与接纳的自己。所以，当恐惧出现时，请你不要急着把它推走，请你停下来，好好的听它说话。你会发现，恐惧说的不是你不行，它说的是这里需要更深的看见，它不是来打败你的，它是来带你回家的。真正的自由不是没有恐惧，而是你能带着恐惧也能温柔前行。真正的勇气不是从来不怕，而是你不再逃跑，而是愿意拉起他的手，一起走。你可以颤抖地跨出那一步，你可以流着泪说我愿意试试看，你可以在心里很不安的同时，仍选择不让它关掉你的光。你会发现，那些你以为会摧毁你的恐惧，当你真正看见它，拥抱它，与它共处，它就会慢慢松开，慢慢安静，甚至变成你更敏锐、更坚定、更有力量的直觉感知。阻碍你前进的不是恐惧，是你不愿接住那份来自内在的讯号，是你还不相信自己可以一边害怕一边前进。当你不再与恐惧对抗，你就会开始与自己合作。你会发现，每一次与恐惧共舞的瞬间，你都在靠近自己灵魂真正的力量。你不需要完美第五句，你只需要诚实的带着恐惧走向爱。有些伤不是剧烈疼痛的那种，它们没有血，没有泪，也没有声音，但它们会静静地留在心里某个角落，像一道没人注意过的裂缝，随着时间蔓延，
慢慢影响着你看待世界的方式。你以为你早就忘了，以为长大后可以把那些感受藏好、压住、切断，但其实它们从未离开，它们只是换了名字，换了剧本，变成你现在在经历的某种模式。比如，总是在关系中过度付出，比如，一再选择对你忽略、冷漠、不懂你的人，比如，不敢说出真实想法，怕冲突，怕被讨厌，比如，一接近成功就退缩，一靠近亲密就逃跑。你不明白为什么总是重复，为什么明明知道不对，却还是无法停止。你责怪自己不够坚强，不够觉察，不够好，但其实你只是还没看见。那个伤口还在等你回来。伤口不会因为你忽视它就消失，它会悄悄住进你的人格里，住进你的选择里，住进你一再循环的情节里，一点一滴的成为你现实的蓝图。因为潜意识不会说话，它只会透过经验来重现它的信念。如果你曾经在爱里被遗弃，你就可能会吸引那些让你一再怀疑我是不是太难爱的关系。如果你曾在表达时被打压，你就可能在长大后压抑情绪，压缩自己，只为换取被接纳。但这些不是你的错，而是你内在还有一个伤口，还没被好好的看见。看见不是翻旧账，也不是沉溺，而是一种深层的回应。你对自己说，我知道你还在痛，这次我不再转身离开。你开始去理解那个曾经被否定、被忽略的自己，开始对那些你以为没什么的感受给予完整的陪伴与空间。当你愿意看见，那个伤口才会真正开始愈合。当你开始照顾它，而不是隐藏它，它才会从你潜意识的剧本里退场，你才会从重复经验的宿命中醒来，重新书写人生。伤口被看见的那一刻，你会突然明白，原来你不是被命运困住，你只是一直没有回来拥抱那个曾经需要你的自己。而当你回来了，剧本就会开始改写，不再重演，而是重生。你不再用过去的痛创造现在的选择，而是用现在的觉醒创造未来的自由。这就是疗愈的开始，这就是你灵魂真正苏醒的地方。焦虑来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总会下意识地想把它压住？告诉自己，不要想太多了，冷静一点就好。我怎么又这样了？你以为它是问题，是阻碍，是脆弱的象征，所以你抗拒、逃避，试图忽略，甚至讨厌它的出现。但亲爱的，其实你不知道，你的焦虑不是敌人，它不是来破坏你的生活，而是你灵魂最深处正在发出一个讯号。我们已经准备好要突破了。焦虑的本质不是恐惧未来，而是当你的意识已经觉察到某个旧有模式、信念、生活方式不再适合，不再对齐，不再让你成长时，你内在的灵魂开始躁动，开始震动。它想要你觉醒，想要你扩展，想要你不要再用过去那一套方式过日子了。焦虑是内在的变革准备要发动，而你的头脑还在试图维持现状时，这两股力量的冲突就成了你胸口的闷，呼吸的急，思绪的乱。你不是不稳定，你是正要重塑。你不是崩溃，你是准备重生。每一次焦虑来临的时候，请你不要再逼自己快点恢复正常，而是深深地问自己，我是不是早就知道我不想再这样活了？我是不是一直压抑着某个渴望，只因为它太大、太真实、太不可控？我是不是准备要从我旧有的舒适圈毕业，只是我还没敢承认？焦虑之所以让人难受，不是因为它多可怕，而是因为你一直没有给它空间，让它说话。
你一味想要让它消失，却没发现它其实只是在等你倾听。他想说的是，你可以有新的选择，你可以拥抱新的版本，你可以不再压缩你自己，只为了符合旧有的框架。你越愿意听进他的讯息，他就越不需要用那么强烈的方式来提醒你。焦虑是灵魂的叩门声，它不会永远持续，它只是来带你穿越那一道把你困在旧世界里的墙。它邀请你离开过去那种靠撑着过日子的方式，进入一种真正贴近自己频率的新生活。所以，请你不要再责怪自己为什么会焦虑，那不是你的错，那是你的力量正在苏醒。你终于准备好，不再只是生存，你准备好要活出那个更真、更宽、更自由的你。焦虑是转化的开始，是你灵魂在推开新世界的大门。我们从小就被教导要好好的，要坚强，要正面，要稳定，要控制情绪，维持秩序，看起来没事，仿佛一旦显露出哪怕一点点脆弱或混乱，就代表你输了，不够成熟，不值得被爱。于是，我们学会了隐藏，把受伤收起来，把失落藏起来，把那些破碎的自己关进心底最深的那扇门后。我们努力修复自己，像拼图一样，试着让每一块都刚刚好，但其实，你知道的，人生本来就不是一幅完整的画，它是有裂缝的，是有缺口的，是真实、凌乱，却因此动人的存在。你越想把自己变成一个没有裂痕的人，你就越离那个真实的自己更远。你越排斥破碎的那一面，你就越会陷入对自己的评价与压力中，以为只有变好、变完美，才有资格好好活着。但亲爱的，你真正需要的，不是变得完整，而是接纳自己本来就有破碎的部分。接纳那个有时会怀疑、会脆弱、会害怕的你，接纳那个曾在爱里失望、在梦想里跌倒的你，接纳那些你努力忽视却从未真的离开的情绪与记忆。因为当你愿意停下来，好好看着自己的裂缝，你会发现光正是从那里照进来的。真正的完整不是没有伤口，而是你终于能带着这些伤走得更稳，活得更真。你不再需要掩饰，不再需要假装，你开始相信破碎不是缺陷，而是通往深度的入口。那些你曾以为不够好的地方，其实正藏着你灵魂最独特的天赋与温度。你曾经躲避的感觉，其实是连接他人最深的桥梁。你曾想抹去的经历，其实是你活出力量的根。当你愿意不再逃离自己的每一块碎片，你就会开始整合出一种全新的存在。不再只是试着成为谁，而是允许自己是谁。这样的你，不再追求一种无懈可击的完整，而是活出一种我就是我的坦然。你会发现，真正吸引人的，不是你多完美，而是你多真诚的活着，多勇敢的拥抱自己的不完美，多深刻的与自己对话，与世界连结。所以，请你温柔地告诉自己，我可以破碎，我依然完整。我可以不完美，我依然值得被爱。我可以有过去的伤，但我不再让他们定义我。你越能接纳破碎，就越能走进真正的自由与完整，而那份完整，从来都不是外在的拼图，而是你内在对自己的深深拥抱。感谢你听完我的影片。如果你觉得影片有帮助到你，欢迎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，让我可以持续与你分享。也可以在评论中留下你的想法和经验，或是将影片分享给你的亲友。再次感谢你的收听，我们下次再见。